那句不够深爱像一根刺扎得真疼。很多人爱到最后爱都散了，怪什么呢？怪这一路走来的磨难太多，怪这天时地利人和，偏偏不提我们爱得不够深。分手一个理由就够了，如果再坚持那么一下下，是不是也会有一个未来？为什么会离开一段感情？回头看这一路走来，当初铁了心的要在一起，现在的要分开也是铁了心。其实原本就准备了台阶可下的爱情，就没打算走到最后吧。你18岁的时候遇到一个喜欢的人，哪想那么多，只知道对他好。他眉眼之间的笑，他看向你的眼神，他的温暖，你以为这就是一辈子那么长，你以为这样的爱会永远在一起，从来没有想过没有他的未来应该怎么过。可那时候你哪里知道分手这个东西会见缝插针，会无形侵蚀。你哪里知道这世上没有不会过期的食物，你哪里知道不是心里说爱一个人就可以在一起一辈子。我曾经很喜欢一条河，我每天都去看它，眼睁睁地看着它从我面前一点点地流走。我知道它永远不会再流回来了，就算有一天它真的流回来以后，也不再是当初的那条河了。小暖分手了以后，我们站在水煎包店的门口，他说我们去吃香菇馅儿的水煎包吧。小暖一个一个往嘴里塞着水煎包，然后眼泪大颗大颗地往下掉。他一边不停地嚼着嘴里的香菇肉馅儿的水煎包，一边说你尝尝，好吃到苦。于是我也一口一个包子的往嘴里塞，然后眼泪稀里哗啦地流。小暖说是不是好吃到哭？我拼命地点头，真的是好吃到哭，不然我怎么也会哭呢？我和小暖都失恋了，不同的是一个是被动失恋，一个是主动。两者的区别就像是用勺子吃芥末和用筷子吃芥末的区别，只是吃芥末的方式不同，但同样的都会呛到泪流满面。小暖是被动失恋，表白是小暖先张口，他爱得那么小心翼翼。分手是男生先张口，他离开得那么小心翼翼。小暖从一开始就是被动的，而我是那个掌握主动权的万恶的人。常听人说被偏爱的人有恃无恐，但我好渴望拥抱，身体却在拼命逃。我想我们是真的不合适吧，不然为什么越喜欢越想逃？小暖问爱情是什么，我说应该是两个齿轮遇见了，然后相互彼此碰撞咬合摩擦，最后滚动向前，齿轮严丝合缝，完全吻合。如果一方放手，剩下的另一个就只能被迫停下，成为一块废铁。我说我还是觉得难过。小暖说习惯了那么久的陪伴，怎么能一下子说不要就不要了呢？就像你丢了一个东西，时间久了，当你知道你再也找不回来的时候，就习惯了，那时你就不难过了。爱情开始的时候总是猝不及防，一下子击中靶心，惊喜与欢乐便无处躲藏，散发耀眼的光芒。可分开的时候一下子就脱靶了，不可避免的天各一方，悲伤一触即发，难以控制。人生的走来走去，得到失去，不就是一个认命的过程？可当你某一天再次回头看的时候，你会惊讶于自己终于发现，人生中并非只有爱情。世界那么大，生活的方式那么多，而爱情只是其中最微不足道的一个。爱情不是人生的必需品，你遇到了那是美好，遇不到也就算了，
能走下去的那是幸福，走散了的也就算了。可以拥抱的那是温暖，抱不到了也就算了。有一天再次见到小暖的时候，我会对她说，我很好，你呢？或许小暖也会平静地看着我说，我真的很好。太阳落入海岸线刚好，你贴近我品尝晚风味道，云被燃烧像你脸红思考，却还是吞下问号望向海的飘渺。你说今静的坠入喧嚣，也许再看不到时间。